泰国森林僧侣以苦行为本，在森林中禅修，居无定所。森林是其最重要的修行场所。如今，这个传统面临着重大危机。20世纪60年代，泰国森林覆盖率高达 51%， 随着大量砍伐，到80年代，这一比例已锐减至 19%。今天的面积进一步减少，东北部曾经广阔的阔叶林区快消失殆尽，而这里原本是森林僧侣禅修的好地方。泰国当局将一些林地转让给森林寺庙，但是寺庙周围被伐木区包围，这些林地成为孤立的绿洲。面对生态危机，泰国森林派与自然和谐共生的信仰，能否在现代社会中找到新的生机呢？